中国乡村民宿有很多，但是能做到这样悠然又宜居的少之又少。它藏匿在中国最美乡村婺源，被青山绿水环绕，绕过斑驳的土墙，刚好下起小雨，踏进这独特的徽派建筑，静谧又温暖。然屋有8个房间，每个房间有独立的庭院或露台，互不干扰。江南烟雨蒙蒙，你可以坐在这里看书发呆，观景喝茶，听着厚重的黑胶唱片，享受便利的智能家居，还有丰富的早餐与晚安甜品。每一处细节都体现出民宿的品味与用心。清晨起来，开窗便是仙境般的晨雾，走出民宿，去郁郁葱葱的山谷，与小河边散步，沉醉在这云雾山中，像是对城市的一次逃离。这短暂的自在，却让生命更加自由。